小黑那啥了啊，小黑有点不听话了，小黑。소환사의협곡에오신것을환영합니다미니언생성까지30초남았습니다도려타던가도망치던가적당히망설시지一级学艺是最二逼的决定，继续啊，这不干他们，我们一级这么猛，不给他们干干趴下，不给他们继续。天哪，我打死他们，我们一级能，这不随便干吗？你让我学个一技能，我再没拿到人头我就不玩了。谁的人头啊？卡莎的，可以。绝对给他们干碎。这怎么双 buff 啊？啊，不是。那武器大师这手卡兵线是什么意思？不灭平美打吧溜一下一回来平美平 A 点燃平 A 再 A 一下死平 A 一下一回来闪现 W 溜回血没事他不死问题不大哎呦我操杀口居然过来了整得我一激灵有点亏呀，这波杀口来的挺膈应啊。空波线儿吧。我应该早点给他打信号了。别怕呀！那稻草人怕啥呀？你就跟他打呗，这有什么好怕的？原地跟他锤呀！哎，真耽误事儿。减速
再减速。抠一下，拉起，减速。嗯，怎么飞那么远啊？感觉刚才这波可以杀呀。走了，回家了。沙口刚才搁中间，我们也看见了，所以不用担心。先来一个耀光。现在青钢影都得出这个东西，都得出三项。人儿，人儿没了，减速。他一个小破吸血，不知道沙口什么时候来呀？哎，沙口又没来，再减速。抽一下，一下一回来接拉起，这个一快了，一慢点好了。让他打来 ，A 抽。哎，我打的我摁的人啊。什么意思啊？刚才这是什么意思啊？等一下啊，这不能再打了，这再打我们有点打不过他了。行吧，但其实也不太行。我刚才用大招躲他的 E 了，但是大招没出来，我也搞不懂怎么回事。稻草人就跟傻似的，有点傻。我发现稻草人有点憨。我决定直接出三项，要不要？阿卡丽好像挺废，三杠一。
내 의도는 네가 상관할 바가 아니지. 我先把这爆车补了，然后我们查个眼儿，省着那沙口赶开我们。你说你能走吗？那老装什么杯呢？也搞不懂，你说。W A 接 Q 一下一回来 A 接拉起。我说了我已经无敌了，但是你却不信。抠一下，一下一回来就拉起街，打把溜。哎我操！咋办呀呢？那咋办啊？咋整啊？来人咋办啊？跳弹！哎呀，飞不过去，墙太厚了。往下飞好了哈，应该往下飞的。他往上走，我们往下飞。학살중입니다。没什么控制，对面好像布点鞋吧。出步点鞋一会儿。这波武器应该是死了。哎，他跑了。阿卡丽有点肥啊、哦，他把我们人头拿了。他现在确实是有点肥。赶紧把一血塔拔了。我操！GG， 没玩过他，这个 E 技能 E 空了，怎么会 E 空了呢？미쳐날뛰고있습니다。Double kill。一空了其实比较致命，那个E要没空还能打吧。把这打了。
我先大揍他。不行啊，死的有点快。可以打，那阿卡丽再敢过来，我们就能杀。好勾有。刚才永恩死的好快呀、啊！무례함반드시근절시킨다又没玩过。전쟁의지배자제압되었습니다呀，漂亮！我今天必须跟这阿卡丽打两波，我必须得杀他一回。俺们受不了这气。峡谷先锋怎么放呢？放中路吧。这波小龙可以把峡谷往中路放，把他中塔给他拔了，然后我们来一条小龙。上高地，上高地！哎呦啊，没有人守是吧？再见，不打了，给我上去勾。撤一波吧，差不多了。一条小龙加一个中路高地可以接受。回家出血手去。
这团战啊，别人咱就不管了，这团战啥口来了。我们就框阿卡丽，别人咱不管了。别着急打呀，这都没有人打他干嘛呀？哎呦我全残血，全残血，这波中路他们能推吗？你跟我玩呢是不是？是不是跟我玩呢？给我减速！靠！被动给的魔法盾，那被动肯定得给的魔法盾。我们打的是泽拉斯，他必给魔法盾。打武器大师，他就给物理盾了。我这青钢影玩的还是不太行，稍微差点意思。来呀，为啥不打了呀？哦，算了，那别打了。这个永恩到底是怎么回事呢？什么意思呢？加油吧 ADC。 不是送啊，那你没办法啊，那你这只能打呀，那你怎么办啊？没有炸，等一会儿，八秒钟，先帮他打武器大师啊。跳弹走一手，哇，这杀口虚区这么高，这一个背刺啊，这杀口一件都没，一个背刺加个狂风之力把我收了。
没用啊，少人呢、啊。出个秒表吧，我想想我这单带行不行啊？不行，这团战不打了，我们单带一下吧。那永恩也不打架，不知道要干嘛，闹脾气，像个精神病似的。沙口在干什么？玩呢？这俩人挺有意思的，假的吧？我一瞅就是假的，整个假的给我过来了。我这得踹你一脚！打吧溜一手，漂亮，稻草人 ，nice， 稻草人！哎呦，我这波转折点，能不能一波？来来来来，赶紧往中走，中路不行，下路二打二能打过不？我估计差不多。走，不打了，差不多了。不打，不一定能打得过。我没有多少血。春哥完事还出点什么呢？差一件装备，青钢影应该要一个，我操，发生什么事了？我一闪现飞怎么失败了呢？哎呀，这是什么东西呀、啊？这是，哎呀，没事啊，大家就当没看见啊，大家就当什么也没有发生过。你往哪飞？哟，完了，坏了，操作有点变形了，说实话。哎呀，玩的什么东西呀、啊、真是。小龙45，大龙刷了。不是，刚才那飞刀飞到我身上没死。金身其实不应该按，按也是必死，不按也是必，也不按不一定死，按了是必死。这波 AD 旁边可能有沙口啊，小心点，来来来来来。
우리의 영혼을 더 강하게 단련시키지. 可以打。 好，他射我， 不错。 快走快走， 机器人， 快撤快撤， 快撤， 机器人没了。 哎， 可以打可以打可以打， 稻草人。 我先打阿卡丽啊， 我们别人不打。 漂亮。 哎呀， 我稻草人这边蓄区拉满了啊， 给ADC 吸点血。 这边武器大师哪去了？这好像不太行吧？我推基地，我打死他！ 刚才说永恩送人头的呢？谁说的呀？谁说永恩送人头啊？说的太对了。